我是张梦琪，防疫期间请跟我一起宅在家，锁定民视新闻，还有台湾向前行。是这个每次有这种大的火灾新闻，我想大家都很难过了，不过大家有没有想到每隔几年就会发生一件大的？大家记得上次是桃园那工厂房烧掉，然后每次一弄就是哇追究官员啊，然后那个检讨原因啊，搞了半天，然后其实都是三分钟热度，那个事情过了大家就忘了，然后一再发生，我们如果把那个表调出来你看看，几乎差不多长则3-5年，短则2-3年就会有一次，所以像这种东西我们讲的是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就是其实大家都虚应故的，刚才议员在讲，啊有啊，设备拢有啊。哦，检查的时阵就正常。哎，检查用，我拢会使，那走了就关掉啦。啊，这个其实是很恶劣的那种经营的文化，大家不要忘记哦。因为那一家林森北路那一家 KTV， 我们也常去，因为我也爱唱歌，常去哈。那个设备算很好的呢，在 KTV 里面设备算投资很巨大，投资很庞大，都会这样。你看其他那个小间的，你看怎么办？你这恐怖的是在这里。那不要忘记哦，像这是武汉肺炎来哈，其实所有的娱乐行业里面，大家比较觉得放心的就是 KTV 跟卡拉 OK， 为什么？他都是熟人，你去唱歌一定是就弄血塞气嘛，啊血塞力啊，你有没有得病都知道，不像有些那个有点色情的什么舞厅啦哈，舞厅还有那什么酒店，有小姐来坐台，那个你不认识她，可能会传染，所以。其实这一次的，所以这些人算是间接受害者。他们想说这个唱歌最安全啊，大家生日去唱歌，哇，都要休息。所以这个啊，我再一次强调，我们不要每次一火灾烧死人，然后就现在大家在骂柯P就哦严查严办哦什么彻查，所有的 KTV 通通查。我跟你讲，又是三分钟热度。但是本来就应该查。本来就，而且你是要严。检查不是说我看你有没有那东西嘛？刚才议员讲，每次就突击检查，看你有没有能不能马上就动起来，这个才叫做通过安检啊！不是你装了这个东西就通过安检。就我想这种事情如果不做根本的一次解决，以后会再发生，可能这次烧一烧，半年内不会再发生了，大家都怕嘛。2年后又来了，不信你看，这个台湾的这个公共场所的火灾厂房一再发生，就设备。那么好，然后投资那么多，还是避免不了，这是大家最担心的。